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中国简报。我们为您带来全球媒体关于中国时政、经济和社会的最新内容以及独家分析。我们可信、专业、多角度的中国报道，为世界精英提供判断、决策参考。中国简报使用多种语言发行，包括文字、视频、播客、书刊多种形式。同时，我们也在6度世界进行全天候播放。欢迎阅读本期中国简报。今天是2023年5月31日，我们为您带来来自全球媒体的中国政治、经济和社会的最新消息，以及独家专家分析。如果您觉得我们的内容有帮助，请订阅我们的实时通讯。日本经济为何转型失败？3大支柱对创新至关重要。前几篇文章提到，日本经济自90年代以来陷落的根本原因是驱动经济增长的引擎迟迟不能从模仿、引进美欧科技转变为自主创新，而广场协议后日本经济产生的资产泡沫破裂仅仅是诱因。本文中，我简单解释日本经济为何没能转型。当经济增长由创新驱动时，最大的特征是存在大量的创造性破坏，新的创新完全取代原有的创新，将老的产品和老的企业完全淘汰出市场。举例来说，传统手机将传呼机淘汰，智能手机将传统手机淘汰。被淘汰的传呼机和传统手机企业逐渐倒闭、破产、退出市场，老企业中的员工也面临失业。简而言之，创新有正反两面，好的一面是新技术和新产品提高生产效率，坏的一面是其具有破坏性，打烂现存的一些企业和就业。促进创新需要有3大支柱：一、对大学和研究机构的大量投入，保证科研工作者学术自由、研究自由、经费使用自由。道理很简单，大学和科研机构是创新之源。就像没有人知道下一代手机、互联网、汽车是什么样子一样，没有人会知道推动科技前沿发展的创新到底应该往哪个方向走。创新的方向要由科研工作者感知、把握、决定，或许还需要一次次犯错误才能摸索出来。在模仿、引进技术阶段，显然无需这些，只需要对职业教育和本科教育足够投入即可。2、竞争的产业结构。当经济增长由模仿、引进技术来驱动时，一个行业有1家或几家大企业就足够了。政府将模仿、引进技术的任务交给他们，定好成功后的奖赏就足够了，因为模仿和引进技术目标确定，难度较小。但是，当经济增长由创新来驱动时，由于创新研究的方向是不确定的，没有人事先知道新一代科技到底是什么样子，这时就不能依靠行业内1家或几家大企业去创新，因为他们可能全部创新失败。唯一可行的方式是鼓励竞争，让一个行业存在大量企业比着创新。美国的硅谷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3、更加依赖股权融资的金融体系。前文提到，模仿、引进技术，目标确定，难度较小。在这个经济发展阶段，银行贷款就足够支持企业发展了。具体来说，银行贷款是一种相对简单的契约，不管模仿、引进的技术带来的市场效益如何，企业只需按照贷款契约上规定的时间和利息，按时还本付息，一切都是事先确定的。但是创新的难度和风险就大多了，有创新失败的风险，也有创新成功后又被新的创新所取代的风险。银行贷款显然无法支撑这样高风险的经济活动，因为对于银行贷款这样简单的、利息通常较低的契约来说，创新的结果太不确定，风险太大。创新企业的投资者通常通过股权投资获取企业股份，这样既保证自己的投资在创新取得成功时可以分得大块收益，不像银行贷款那样较低的固定利息，又保证自己对创新企业有一定的控制权，参与经营管理，及时获得信息，把关创新的方向。同时，一旦发现企业有问题，可以果断停止追加投资。日本经济增长方式为什么迟迟没能转变为创新驱动之一？本文作者辛吉斯，中国简报特约经济学家。华尔街给了加密货币一个机会。金融时报，在与企业家埃隆·马斯克的会谈中，中国表示希望与美国保持建设性和稳定的关系。分析人士认为，在定于4月举行的美中会议以及美国最终放宽对中国商品的进口关税之前，习近平主席正在采取不那么对抗的立场。与此同时，据报道，中国科技公司华为正在开发自己的语音助手技术，以与亚马逊的 Alexa 和谷歌的 Assistant 竞争。华为的产品预计将在第3季度推出。华尔街公司正在建立自己的数字货币交易平台，
以与 Coinbase 和 Binance 等老牌加密公司竞争。这些银行的目标是利用他们现有的客户关系，以及他们在保证资金安全方面的专业知识。金融业成员将监管障碍列为资产管理公司购买数字货币的重大障碍。缺乏安全、强大的平台是银行开发自己工具的另一个原因。据英国金融时报报道，与购买单一公司股票相比，投资基金现在存在更大的内幕交易风险。基金经理经常购买目标收购企业的股份，并因此促成交易活动。美国监管机构证券交易委员会 SEC 对基金经理在投资前收到提示的可能性表示警告。尽管 SEC 已宣布打击，但专家称，基金经理和商业领袖之间的亲密关系为内幕交易营造了成熟的氛围。戴蒙表示，摩根大通将在中国度过好时光和坏时光。彭博社，摩根大通首席执行官杰米·戴蒙表示，尽管中美之间的政治紧张局势不断升级，但他的公司仍将致力于在中国开展业务。与此同时，这个世界上最大的经济体继续吸引着外国投资者。这些投资者在经历了3年严格的 COVID 限制之后，热衷于重新调整他们的方法，并利用习近平主席史无前例的第3个任期的开始。这种情况促使其他全球银行从根本上重新考虑他们在该国的金融野心。韩国1半以上的外资住宅属于中国买家。南华早报，根据韩国国土交通部的数据，超过1半的外国人在韩国拥有的房屋由中国买家拥有。该部门还透露，韩国现在有83512套房屋由非公民拥有。该数据首次公布，显示了中国人在首尔房地产市场的财产所有权程度，被认为是尹锡烈总统旨在规范该国外国所有权的目标的一部分。虽然中国买家以54%的外国房产领先，但美国公民占24%。香港保险公司第一季度对中国游客的销售额增长28倍。南华早报，2022年第一季度，面向来港中国大陆游客的人寿保险销售额从1年前的3.45亿美元增长了28倍，达到12.3亿美元。2022年1月8日，香港与大陆边境全面开放后，包括友邦保险、汇丰人寿、红利人寿和保诚在内的领先保险公司受益于被压抑的需求。汇丰人寿香港和澳门首席执行官爱德华·蒙克里夫表示，销售已经超过了2019年大流行前的水平，并补充说，该公司预计对低维护保险产品的需求将持续强劲，回报有保障。第一季度新寿险整体销售额增长 10.7% 至470亿美元。尽管紧张局势加剧，中国仍将参加印度尼西亚的多边海军演习。路透社，中国将派湛江驱逐舰和许昌护卫舰参加2023年在印度尼西亚举行的科莫多多边海军演习，朝鲜、俄罗斯、韩国和美国等国也将参加。中国和美国政府的声明表明，两国都在加强对该地区的军事参与，以支持盟友和伙伴，并应对因领土争端而加剧的紧张局势。美国、日本和菲律宾军队本周也在南海举行海上演习，而中国则计划与东盟地区组织进行联合演习。香港对中国游客的保险销售猛增28倍。彭博社，香港保险业监管局表示，第一季度中国大陆游客的保险销售额激增近28倍。中国大陆游客占前3个月个人保险销售额的 20.5%， 占销售额近20亿英镑。AIA Group 和 Prudential 报告了其香港部门的乐观业绩，部分原因是中国游客的回归。伊隆·马斯克是北京理想的外国投资者。路透社观点，埃隆·马斯克 Elon Musk 最近对中国的访问凸显了这位亿万富翁在中国电动汽车音乐行业中的关键作用，以及他与专制政权合作的意愿。马斯克决定于2019年在上海建设全球最大的特斯拉工厂，这对发展中国强大的电动汽车供应链至关重要。这有助于中国在2022年第一季度超越日本，成为全球最大的汽车出口国。尽管竞争稀释了特斯拉的市场份额，但其在中国的销量一直以3位数的速度增长，从2019年的30亿美元增长到2022年的180亿美元。担心马斯克最近收购 Twitter 会损害特斯拉在中国的地位是错误的，因为马斯克已经停止了标记中国国有企业的做法媒体，并且更倾向于遵守在印度和土耳其等国家压制反对党批评者的要求。最后，特斯拉在中国的成功有助于官员们与习近平主席领导下在中国投资风险太大的说法做斗争，尤其是对拥有价值技术的外国公司而言。中国表示，在其记者失去印度签证后采取了适当行动。路透社，中国外交部表示，在有报道称北京拒绝向印度记者发放签证后，他对印度对待中国记者的方式采取了适当行动。
华尔街日报周二报道称，最近几周，中国和印度几乎驱逐了对方的所有记者，加剧了两国之间的分歧。中国电池现今将推动欧洲的电动汽车发展。路透社观点，中国对为电动汽车提供动力的外国工厂和项目的投资翻了2番，达到150亿美元，其中大部分投资流向了欧盟，尤其是对 CATL、Envision 和 Eve Energy 等电池制造商的投资。根据荣鼎咨询的数据，去年全球对中国电池的投资比前一年翻了2番，达到142亿欧元。此外，在欧洲建设工厂的项目投资达45亿欧元，超过了并购支出。电池成本的降低以及中国在锂行业的主导地位，过去5年中，中国占40%的交易，可能会使 Northvolt 等欧洲电池制造商难以在市场上竞争，而 CATL 等电池制造商可以预期新规于1月生效后，监管机构对补贴进行了更严格的审查。摩根大通戴蒙趁美中需要真正接触。路透社，摩根大通首席执行官杰米·戴蒙在他首次访问中国期间呼吁美中进行真正的接触，因为他对银行在2021年超越中国执政党的评论引发强烈反对。在为期3天的摩根大通会议期间发表讲话，在上海举行的全球中国峰会上，戴蒙表示，各国在安全和自由公平贸易方面的争端是可以解决的，他赞成去风险化而不是脱钩。这家美国银行通过新获得的牌照和增持股份扩大了在中国的业务。随着新经济的作用不断增强，汇丰银行的30亿美元基金瞄准中国的初创企业。南华早报，汇丰银行将通过设立汇丰银行新经济基金来加强其针对初创企业的贷款计划。利用香港作为科技和创新公司中心的优势，该银行将结合现有计划，并将其贷款能力增加1倍以上，达到30亿美元。重点关注科技公司、医疗保健、生命科学以及气候、消费者和工业初创企业。UPS 分析人士预测，这不仅会扩大银行的业务机会，发展与新兴企业家的关系，还会随着初创企业变得更大、更稳固，为未来增加其客户规模。小米增加印度组装商以重振本地智能手机推送。彭博社，据印度技术部长称，中国智能手机制造商小米将开始将其部分智能手机生产外包给印度公司 Dixon Technologies。此举是在对在印度经营的中国公司进行更严格的监管审查和激烈的竞争之后，并建立在小米与印度合同制造商如 Dixon 和 Optimus Electronics 已经建立的关系之上的。Dixon 已经为小米生产智能电视， Optimus 最近被选中为智能手机制造商，生产蓝牙颈挂式耳机。小米的目标是从印度采购更多零部件。中国的百度启动了1.45亿美元的风险投资 AI 基金。路透社，百度正在设立一个价值1.45亿美元的风险投资基金，以支持初创企业开发由人工智能应用程序生成的内容。同时，他宣布了一项开发者竞赛，以构建应用程序或将其 ERNIE 模型集成到他们现有的输出中。百度在3月份公布了自己的人工智能大型语言模型。之后，电子商务公司阿里巴巴也纷纷效仿。根据本周的一份报告，自去年年初以来，已有80家中国机构推出了自己的法学硕士课程。今年中国的发布数量略高于美国。ASML 认为中国芯片意志的影响被人工智能驱动的需求所抵消。彭博社，荷兰芯片制造商 ASML 曾表示，对中国销售半导体的出口管制不会对销售产生影响。ASML 的首席执行官 Benjamin Low 表示，该公司并未受到美国出口限制的影响，仍然能够向中国客户销售产品。他接着说，未来10年对数据的需求将增长8倍，从而导致对 ASML 可以提供的大量内存的需求。但由于复杂程度，人们仍然怀疑美国和中国能否成功脱钩在芯片行业。中国吉利正在就进入泰国电动汽车市场进行早期谈判，消息人士。路透社，据熟悉其计划的业内人士透露，中国吉利正在考虑进入泰国电动汽车市场，目前正在评估进口车型和本地制造车型，包括一款电动皮卡。泰国投资委员会已于4月在路演期间与吉利以及其他4家主要中国电动汽车制造商进行了交谈。其他人对泰国发展家用电动汽车生产和供应链的政策更感兴趣。泰国设定了30%的目标，到2030年将其250万辆汽车的年产量转化为电动汽车。独家，瑞士信贷放弃中国银行业计划，以避免瑞银集团下的监管冲突，消息人士。路透社，瑞士信贷已放弃在中国设立一家本地注册银行的计划，以避免与瑞银集团合并时可能出现的监管冲突。瑞士信贷计划在中国设立一家全资本地银行，
通过分行网络扩大其在中国的影响力，以吸收存款并扩大其在岸财富管理业务。瑞士信贷决定放弃并取消其在中国本地银行的计划，这可能是瑞信和瑞银对其他业务采取类似举措的先兆，这些业务均设有运营部门。联合国表示关注中国最高政府中缺乏女性。路透社，联合国建议中国引入法定配额和性别均等制度，以加快女性在政府中的平等代表权。联合国消除对妇女歧视委员会的报告发现，在习近平主席担任共产党总书记的10年期间，女性从政和担任政府精英职务的人数有所下降。中国目前中共24名政治局委员中没有女性，14届全国人大代表中女性占 26.54%。联合国还敦促中国废除对非政府组织注册的不成比例的限制，并保护女性人权捍卫者。由于股票销售前景暗淡，中国的万达可能会出售购物中心和酒店。日经亚洲，大连万达集团正在考虑出售其部分酒店和购物中心资产，以释放流动性。此前，该公司的大连万达商业地产部门未能在香港证券交易所进行10亿美元的首次公开募股。据称，子公司大连万达商业管理集团正计划出售各种物业，包括上海的一家酒店和多个购物中心。美国对中国和墨西哥公司实施芬太尼制造设备制裁。CNN， 美国财政部已经制裁了10几家中国和墨西哥公司，因为他们运输或销售用于制造含有致命阿片类药物的假药的设备。制裁针对中国的7个实体和6人，以及墨西哥的1个实体和3人。他们参与销售压丸机和其他设备，这些设备用于在含有芬太尼的药丸上制作假冒商标，这些药丸通常运往美国市场。2021年，美国有近7万人死于涉及芬太尼的药物过量，5年内增加了近4倍。随着熊市的到来，香港顶级上市公司加大了股票回购力度。南华早报，随着恒生中国企业指数接近熊市条件，包括腾讯控股、友邦保险集团和小米在内的许多香港上市公司都增加了股票回购。周二，权重为 8.1% 的保险公司友邦保险以 1.32 亿港元1680万美元回购了173万股，排名第2的腾讯以 3.52 亿港元回购了112万股，这是连续第6天回购。中国智能手机制造商小米在前一天以2320万港币的价格回购了220万股股票。随着经济复苏步履蹒跚，中国工厂活动收缩。金融时报，中国工厂活动连续第2个月收缩，而服务业增长放缓，进一步表明世界第2大经济体的大流行后复苏放缓。根据国家统计局的数据，5月份官方制造业采购经理人指数为 48.8， 而4月份为 49.2。这些读数低于50表明收缩。经济学家表示，这将促使政府考虑刺激政策以支持经济。中国科学家称他们的新基因编辑工具精确且安全。南华早报，中国研究人员开发出一种超精确、安全的基因编辑工具，具有治疗或治愈某些遗传病的潜力。这种被称为碱基编辑器的工具不同于众所周知的基因编辑工具 CRISPR-Cas9， 它依赖于细胞的自我修复机制来修复。因为新工具修复了基因组中的特定位点，而不切割双螺旋碱基编辑器可以纠正 DNA 中出现的4种最常见的拼写错误，约占所有已知致病 DNA 错误的 30%。CRISPR-Cas9 存在引起安全问题的缺点，尤其是涉及脱靶效应。台湾如何成为不可或缺的经济体？日经亚洲，美国科技巨头苹果、谷歌、Meta 和亚马逊在台湾的供应商，在2020年美国前众议院议长南希佩洛西访问台湾后，收到了客户的大量请求。客户希望在与中国因台湾问题发生战争时确保供应。佩洛西的访问引起了争议，并引发了美国和中国之间的外交争端，导致在台湾附近进行了意想不到的军事演习。这些演习增加了本已紧张的技术供应链，该供应链现在正受到威胁。北约外长将讨论乌克兰加入联盟的问题。金融时报，在奥斯陆举行的为期2天的外长会议上，将讨论是否以及何时向乌克兰承诺加入北约的路线图。各国之间就乌克兰应该在多长时间内加入存在分歧，一些东欧国家推动迅速一体化，而其他国家则希望采取更加谨慎的行动。尽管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承认盟国在时间表上存在分歧，但目前在向乌克兰提供军事和经济支持方面普遍一致。北约峰会将于7月11日至12日在维尔纽斯举行。中国正在地壳中钻一个1万米深的洞。彭博社，中国科学家已经开始在该国盛产石油的新疆地区钻探一个1万米的钻孔，
这可能是中国有史以来最深的钻孔。该项目是推进深的探索，以寻找矿产和能源资源以及评估环境灾害风险计划的一部分。习近平主席去年在对中国主要科学家的讲话中，呼吁在地球深部探测方面取得更大进展。俄罗斯科拉超深钻孔历经20年钻探，深度达12262米，至今仍是世界上最深的人工钻孔。中国电信成立量子科技集团。路透社，中国电信创建了中国电信量子信息技术集团，以发展国家对量子技术的使用。一份声明称，新部门的目标是开发量子技术，加强该技术的产品供应，并在中国推广该行业。该公司已对该部门投资29.8亿元人民币和4.34亿美元，这是中国电信公司在使用量子技术方面的最新举措，也反映出中国在全球量子计算竞赛中占据主导地位的雄心。汇丰银行的中国之战如何威胁立即升温？金融时报，汇丰银行在其年度股东大会上取得了胜利，中国保险公司平安未能获得支持，将这家拥有158年历史的银行一分为二。汇丰银行股东 Auburn 亚太区主席修阳表示，投资者正在暗中猜测北京方面是否卷入了这场争端。尽管中国平安发表声明称其尊重股东的选择，似乎软化了立场，但有迹象表明他正在等待汇丰银行的业绩，然后再决定是否推进另一次拆分尝试。长期以来，该银行的高管一直确信这场争端是商业性的而非政治性的，并在今年与多位副总理和部长进行了会谈。万达考虑以约1.41亿美元的价格出售支付许可证。彭博社，据报道，中国旅游零售集团大连万达正在考虑以约10亿元人民币1.42亿美元的价格出售其数字支付牌照，以提高其流动性。据匿名内部人士称，尽管据信字节跳动已表达了兴趣，但谈判仍处于初步阶段。作为2020年收购的一部分，字节跳动已经获得了类似的许可。数字支付许可在中国受到严格监管，因为它们提供了接触庞大用户群的途径。首尔在朝鲜卫星发射失败后撤回疏散令。金融时报，在宣布竞争对手朝鲜试图将卫星送入太空后，韩国在其公民手机上发出战时警报，准备撤离首尔，并触发空袭警报。仅10分钟后，韩国当局承认这是一场误报，疏散令就被取消了。日本还对南部的冲绳岛发出导弹警报，在导弹未落入日本领土后，该警报也被撤回。平壤本周发出信号，准备将其第一颗间谍卫星发射到太空。位于西部平安北部省份的朝鲜西海卫星发射站向黄海将朝鲜半岛与中国隔开发射了火箭，但它据朝鲜官方媒体报道，这是一次崩溃的失败。中国岛屿展示了到2030年实现全电动未来的道路。日本时报，海南拥有超过75000的电动汽车充电点，目标是到2030年结束化石燃料汽车的销售。电动和混合动力汽车占海南新车销量的42%，当地政府提供了大量财政激励措施供他们收养。由于海南岛面积小、气候温和以及对电动交通的大量投资，越来越多的电动汽车在海南使用。海南正在鼓励中国其他省份遵循这一蓝图，使中国能够大幅增加纯电动汽车的数量。通过中国简报了解全球与中国相关的最新消息、分析和政策简报。我们的团队汇总、综合和总结来自各种来源的最重要信息，包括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我们的使命是为您提供易于访问且非常有价值的信息，这些信息是根据您的特定兴趣领域量身定制的。我们了解与中国相关的最新发展的重要性，并旨在让我们的读者能够理解这些信息。访问我们的网站，加入对话，并随时了解与中国相关的最新消息和发展。3w.6dubrief.com